大家好，我是光头 Max。今天要跟大家分享的是小腿后侧的放松小腿后侧的放松。今天会使用到的工具有两样，一样是按摩球，一样是滚筒那小腿后侧在开始放松之前，先跟大家介绍一下，小腿后侧比较主要的肌肉有后侧最表层的腓肠肌大概有2条，汇集到大概是小腿肚的一半。那每一个人不会一模一样，有的人呢会比较高，有的人会比较低。每一个人的肌肉纤维长度不会是固定的不会是固定的。我们可以把脚垫起来、收上来、凸起来这一块就是了它是第一层腓肠肌。第二层在它的下面有一片比较薄的是比目鱼肌比目鱼肌。那一个是单关节，一个是双关节，那2块都刚好在这边，所以这2个的伸展方式也不太一样，但是在滚筒上操作上的手法其实是一模一样的。所以后面主要有2条，为什么？因为我们要放松的是肌肉与肌肉之间的缝隙，效果其实会比较好。那上到膝窝到膝窝，到我们大腿股骨上面一点点，那不用记得这么细，大概记到膝窝就好。那下当然就直接到脚跟就直接到脚跟。最主要比较大条的肌肉大概就是这2条在放松的时候，我们可以利用微微的滚动，微微的滚动。那我刚刚说后面有大概2条，所以可以微微后侧、外侧一点点，或者是微微后侧、内侧一点点，就这2条。如果正后面有感觉也可以所以在滚的时候不是只有正中间，有内有外，到膝窝，到膝窝。到脚跟到脚跟。那有的时候脚跟大家会觉得很难滚，有一个我个人比较推荐的，就是它的肌肉关节角度收缩。我利用加重压着，勾、屈、勾、垫、勾、垫、勾、垫，它也可以达到肌肉关节角度放松的姿势的效果。一样压着勾、垫、勾。垫、勾、垫，或者是微微的左右转来揉它左右转来揉它也可以。一样是放松的5个原则，你都可以利用滚筒来达到这5个要素滚压、点压、加重、揉，再加肌肉关节角度收缩肌肉关节角度收缩。滚筒的操作其实大概就是这样：后侧正中间，后侧内侧，后侧外侧再来，我个人还会使用按摩球使用按摩球。那按摩球的时候，我就比较会压小腿肚正中间。那你如果要压左右2侧，可能会比较不好压，不过一样也可以试试看。那后面正中间压下去，会刚好压到腓肠肌中间的缝隙，你会觉得很酸软。那你可以维持长时间的按压再移动，长时间的按压再移动。那如果有时间的话，个人会建议大概是压个1到3分钟再移动，其实效果会不错。那当然每个人因时间而异不是每一个人都需要压这么久，都可以压这么久。压着不放，慢慢的移动一点，压着不放，慢慢的移动一点点，或者是微微的滚微微的滚。那小腿肌小腿后侧的肌群在放松的时候，大家都会觉得非常的痛，因为小腿的肌肉是属于比较细长型的。那一般大家的小腿的肌肉其实又普遍都还蛮发达的，走路姿势影响或者是训练影响都有。那如果小腿的肌肉比较发达，筋又比较紧，那因为是修长型的，你在放松的时候，
筋膜会容易绷到很紧，那就会去压迫到我们的神经，所以前期在放松会很不舒服，这些都是正常的。可能要稍微时间长一点，稍微有耐心一点，维持点压。真的太刺激了，可以维持点压，切记一定要做到深呼吸的动作。如果你没有办法真的放轻松的深呼吸，可能强度就太高了。那如果你会憋气，那就是不行。如果你可以在维持一个点压很不舒服的情况下，但是我可以很自然的深呼吸，那就代表这个强度是 OK 的，是 OK 的。点压换位置，点压换位置，那我们小腿介绍今天就到这边。那如果大家有问题的话，可以再跟我联络。那在这边也祝大家清明连假4天放假愉快，还要注意安全。谢谢大家。